年轻人的主体。哇，好，我们当中啊，这个就是我们的女性长辈耆老哈，他们都有好几次从新光部落背那个瓦斯桶啊，背到司马库斯要背5个小时啊，从对岸的新光部落。到司马库斯啊，这个海拔落差超过500公尺深啊，来单程就要10公里的距离。哇，这个啊，上帝也非常的感动啊，这个飘下这个毛毛细雨，我非常的感动，感人，感人啊，对不对？要带队的干喽，还有我们的亚基米勒。Yakiro Jin, Yakishiwa, Yakashiwa.很多的打视角，啊，这个时候来点热烈掌声一下，谢谢。